新版桃园三结义，本视频由金花哥搞笑会影制作，喜欢的朋友记得点个赞哦。哎呀，好累啊，走了7.49公里，终于走拢了。那个传说中的刘全德都做累了，搞子的不愧是做生意的，吃得好也住得好。那个大哥我认定了，跟着大哥吵，一天不能开飞刀，嘎嘎顿顿吃到饱。哪个是刘全德？刘全德，我来认大哥，请问你是刘全德吗？嘿，你在那唱文字小麦，老子在跟你说话呀。我是关羽，我最近看了本《三国演义》的书，所以我跟着李超还可以出人头地。走上人生巅峰，然后以后还有人跟我修腰像，顺便给我取个外号武神。正儿八经的那本书我改天推荐你看一下。你说的真的吗？真的啊！你怕吹牛不到草稿？啷可能？我刘玄德，那都是个卖草孩儿的。哎呀，你真的是刘玄德呀？那个书高头说刘玄德都是卖草孩儿的。大夫，这里咋子？你们贵到了？你看我穿那个样儿像有钱人吗？你莫是看小说走火入魔了哦？现在过年还早，你给我拜年也没压岁钱的。我不要压岁钱，只要你喊我二弟，我喊你大哥就可以了。只有跟了你混，我才能走上人生巅峰。嘿，我说你人那么有貌是不是？我跟你说了的，我只是个农民，跟了我混，你走天天走。说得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。还有，你可以把俩绿帽壳给我换一下。大哥，嗨呀，绿色帽壳头上戴，不是很人都是菜，你确定你要要？要的话，改天再给你煮一个，9.99包邮，巴适得很。还要收钱咯？不要是肯定的噻，亲兄弟都要明算账啊，何况是我儿呢？他又不是你亲大哥，没必要给弄绿帽壳。二弟，你要不要那个帽壳嘛？要的话就找屋头来，先把定金付一下。要得嘛。刘玄德，哪个是刘玄德？给老子爬出来！老子要认他当大哥。大哥，那个人是我们的三弟，叫张飞。你喊他大哥，未必他是刘玄德吗？看起来不啷个像啊！我看他戴起绿帽壳，他怕是刮了胡子的关羽哦。那我还说你是长了懦弱服的孙悟空哎！不老子的，低情商的人说我丑。你以为你说我是孙悟空芝麻砸鬼的都是高情商了吗？三爷快住手，他真的是刘玄德啊，我们两个帽壳还没换过来的。三国演义那里面那个刘关张说的都是他，关是我，张是你，还不快把石头磕了喊大哥。快点把石头绑着，别让我骂了他，小心我等会不带你飞了。大哥，小弟有眼无珠， sorry。